小孩如果慢性咳嗽有痰的话，我们肯定还是要化痰啊。我们临床上根据他的一个临床的一个不同的一个表现啊，我刚才说了，慢性咳嗽的话属于中医的内伤咳嗽，都与孩子的一个肺脾的一个功能有关啊。就是咱们中医说脾为生痰之源嘛，肺为出痰之器啊，所以对于慢性咳嗽的孩子，我们肯定要健脾化痰止咳。临床上我们根据他的一个不同的表现啊，我们可以用一些二陈汤，然后加一些胆辛呀、瓜蒌呀，或者是一些竹茹呀、天竺黄等一些健脾化痰的一些药物来进行治疗。对于慢性咳嗽的话，就是最常见的一个就是并发的话，我们就是它的一个哮喘啊。咱们中医说的和久咳痰瘀发为喘息啊，慢性咳嗽的话，你如果不及时的治疗，时间长的话，咳的时间长了也伤肺气啊，会引起的哮喘。另外一个会诱发的一个反复呼吸道感染，如果不及时的治疗的话，会引起反复呼吸道感染。咱们中医说的话就是咳的时间长了伤肺气嘛啊，肺脾两虚的话啊，这种孩子体质都比较差啊，就是对外邪的一个防御功能比较差啊。另外一个就是从西医的角度来说，如果就是一个鼻后滴流啊，就上呼吸道咳嗽综合征引起来的慢性咳嗽的话，如果长时间的你不治的话，会引起的其他的一些，比如腺样体的一些肥大、腺样体的增生啊，导致晚上的一个睡眠的话一个阻塞、鼻子不通、打呼噜啊等等这些症状。然后对于就是比如是胃食管反流引起来这种咳嗽、慢性咳嗽的话，你要不及时的治疗的话，也会影响到他的一个脾胃的一个功能啊，对孩子的一个就是食欲呀、消化呀啊都会有影响。